今天我们要去的地方是澎湖生活博物馆。已经到了生活馆了，然后我现在画小乌龟，有没有很可爱？画的乌龟，然后它这是用黄色跟红色组成的。我画的乌龟主题是Superman， 它叫 Super 龟。老师，你有什么话要跟我讲一下哦？这里是湿地，那里是种鹅岸的地方。这里是水河跟余温，这里在70年前是种龙须草的，可是呢，后来这里就荒废掉了。这里是潮间带，然后呢，有人在帮我抓一些蟹类。然后这一根一根的是它的呼吸根哦。然后这里面还有弹涂鱼跟红海胆。看一下，这是在我今天在抓到的螃蟹叫什么呢？这只叫做折痕拟象手蟹。那它哪个女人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们问专家吧。它是男的还是女的？是男的女的，我们叫阴影正盛。看着它的腹部是圆的，对不对？这边圆的，对不对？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所以它是母的，公的是长长一条，长长一条。那母的为什么要这么大块？它这一块里面会爆卵，卵都藏在里面。等到它成熟了以后，这个小螃蟹就直接从这边出来很多。那它怀孕的过程中，就是我们所谓的抱卵，它那一段时间呢，就是把它抱在身体外面这样。